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致远书香，我是宁夕，喜欢请您关注我，这样您就能及时收看到致远书香最新的节目。人生如逆旅，我亦是行人。我们的一生，所有的好的不好的都会在漫漫旅途中消失不见，昨天永远无法回头。在今天的节目中，我们一起来品读几首诗，这些诗里藏着诗人的童心、豁达、乐观和生活乐趣。让我们趁着现在微风不燥，阳光正好，把握大好时光，跟着诗人的脚步去体会那份生活的趣味和美好。首先，忘年之乐，赠汪伦，唐·李白。李白乘舟将欲行，忽闻岸上踏歌声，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伦送我情。朋友不是年纪相仿的那个人，而是和你惺惺相惜、真心相待、相互理解的那个人。李白虽然比汪伦大了21岁，可他们之间的友情却非常深厚。汪伦当时担任荆川县令，他生性豪爽、仗义疏财，当时李白在诗坛上名声远扬，汪伦非常仰慕。天宝13年秋冬，汪伦听说诗仙李白就在临县他的叔父李阳冰家，非常激动，于是写了一封信给李白说：先生好游乎？此地有十里桃花。先生好饮乎？此地有万家酒店。李白是个爱热闹的人，一听十里桃花、万家酒店，瞬间脑补了许多画面，欣然赴约。李白一见到汪伦，便要去看十里桃花和万家酒店，汪伦却微笑着告诉他说：桃花是我们这里一个水潭的名字，至于万家酒店嘛，就是一个姓万的人开的酒店，叫万家酒店。李白听后一愣，但他并不失望，反而是哈哈大笑。两个有趣的灵魂就这样相遇了，他们非常投缘，一见如故。李白在汪伦的住所住了一段时间才离开。离开桃花潭的时候，汪伦十分不舍，李白也写下了这首著名的《赠汪伦》，成为脍炙人口的名篇。我有一壶酒，足以慰风尘，若得一知己，诗酒论人生。这首诗让我们看到了两个忘年之交的朋友之间那份真挚的情谊。互助之乐，送围城李少府，唐·张九龄。送客南昌卫，离亭西侯春。野花看欲尽，林鸟听犹新。别酒青门路，归轩白马津。相知无远近，万里尚为邻。这首诗是张九龄任职洪州的时候送别挚友写下的，气度恢宏，意境开阔，特别是相知无远近，万里尚为邻是千古名句，为后人所传颂。生活不易，一路充满了荆棘，幸好在这坎坷的人世间，我们和亲人和朋友可以相互鼓励、相互帮助、相互扶持走下去。如果说生活充满了风刀霜剑，那么互帮互助则是我们身边的一份踏踏实实的温暖。运动之乐，寒食城东集市，唐·王维。清溪一道穿桃李，眼漾绿浦寒白芷。溪上人家繁几家，落花半落东流水。蹴鞠捋过飞鸟上，秋千尽出垂杨里。少年分日坐遨游，不用清明兼上寺。这首诗生动地描写了唐朝天宝年间青少年游春的盛况，为我们呈现了早春的美丽景象，交错着青春的朝气和蓬勃的力量，画面清新灵动，气氛热烈，充分地体现了王维作品诗中有画的特色。开春了，天气渐暖，生机盎然，古人都喜欢出门去春游踏青，我们也可以到郊外去走一走，锻炼锻炼，欣赏一下大好的春光。运动之乐，只有动起来才能品味得到。宽容之乐，约客，送赵师秀。黄梅时节家家雨，青草池塘处处蛙。有约不来过夜半，闲敲棋子落灯花。这首诗描写了诗人等着朋友来赴约的场景，
他的朋友有约不来，已经过了半夜了，诗人赵师秀还在安静地等待着，没有抱怨，只有从容等待。人和人之间的相处需要更多一些宽容，因为人都是不完美的，我们也会碰到很多不得已的时候。很多情况下，对别人宽容也是对自己宽容。学习之乐，浣溪沙，初夏夜隐归，名陈继儒。桐树花香月半明，棹歌归去会孤鸣。曲曲柳弯茅屋矮，挂鱼增。笑指吴庐何处是，一池荷叶小桥横。灯火纸窗修竹里，读书声。这里的读书景象非常有意境，在月光的笼罩下，桐树静静地开着花，散发出阵阵花香。在荷塘边，在小桥旁，是一座小小的茅屋，那里透着温暖的光，有书声朗朗。这一切是多么美好，很安静，很轻松愉快的读书时光。有人说，当你感到悲哀痛苦的时候，最好去学些什么东西，学习会使你永远立于不败之地。世界上的很多事情都会消耗我们，而学习却能给我们充电。学会不懂的东西，掌握原来不会的技能，本来就是一件很美妙的事。学习并不是人生的全部，但确实是很重要的一步。能够学习是幸福的。天伦之乐，临江仙，星月低垂帘额，宋·向子英。星月低垂帘额，小梅半出檐牙，高堂开宴尽无华，灵尊凤女学语正衣呀，宝鼎圣勋神水，琼仪烂醉流霞，香菱同老此生涯，一川风露总道是仙家。这里描述的生活很幸福，也很让人羡慕。我们忙忙碌碌，为了家，为了家人，能够和家人在一起尽享天伦之乐，是一份最真实最幸福的快乐。知足常乐，山坡羊，原张养浩。一个牛犁半块田，收也平添，荒也平添，粗茶淡饭饱三餐，早也香甜，晚也香甜，布衣得暖胜丝棉，长也可穿，短也可穿，草舍茅屋有几间，行也安然，带也安然，雨过天青驾小船，鱼在一边，酒在一边，夜归儿女话灯前，今也有言，古也有言，日上三竿我独眠，谁是神仙，我是神仙，南山空谷书一卷，风也痴癫，狂也痴癫。这里写的快乐非常简单，却是实实在在的快乐和幸福。人如果不懂得知足，那么永远都不会真的得到那份纯粹的快乐和幸福。浮世喧嚣，浊尘闭目，知足知爱，才能知生命的质朴本源，体会到生命本真的那份快乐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人生苦短，莫负时光，愿我们都能尽享属于自己的快乐和安然。这里是致远书香，我是林夕，喜欢节目欢迎您关注我，还有您的点赞评论和转发也是对节目最大的支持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